感恩节，感恩有你们陪伴，然后希望做一个毛毛球，希望做一个毛毛虫，像毛毛球一样陪伴你们。中中米奇，谢谢你送我的礼物，我很喜欢，知道你这一路走来特别不容易，我希望你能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天气冷了要多穿一点哦。我希望你在舞台上展现的不是三只大哥，而是像私底下一样会撒娇的毛毛球，我们会一直陪伴你，一直爱你的，爱你哦，三只大哥。